测试一下这个声音怎么样。我现在也带着我这个苹果的耳机，正在录音，看看这个声音能不能做到同步吧。咱们试一下这声音能不能同步啊。主要是它这麦克，还真不知道它得从哪个方向可能比较好。今儿这天儿是真不错，主要你知道吧？往那边溜达溜达啊。